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微波炉版本的 lasagna， 也叫烤宽面条或者千层宽面条。制作这个微波炉版本的 lasagna 一共需要4种主要的材料，第一就是 mozzarella cheese， 第二是 ricotta cheese， 第三是 lasagna noodle， 第四就是你最喜欢的 pasta 酱了。那么在这4种原料里面，最重要的就是 lasagna noodle 的选择。一般超市可以买到的需要拿水来煮，那么如果你不想要拿水煮的话呢，你可以选用 no boil 或者 oven ready 的 lasagna noodle。其实呢，如果你拿水煮一下呢，也不是很麻烦。这一次我只买到了这个 gluten free 的版本，那么它主要是用玉米和大米做成的，对于对面粉过敏的小朋友来说，那是再合适不过的了。ricotta cheese 呢，其实并不是非常需要的。如果你不喜欢吃，或者你是素食主义者呢，你可以用豆腐来代替。mozzarella cheese 呢，它的特点就是受热以后呢，它会拔丝，这就是你在这个披萨里面呀，或者在这个 lasagna 的最后呢，当你把它盛出来的时候，你会看见有很多的丝出来。最后就是你最喜欢的 pasta 酱了，什么都可以。下一个问题就是容器的选择。如果你有很大的碗的话呢，就可以刚好把这个 lasagna noodle 放在里面。像这个容器就刚好，你可以放2个进去。那么如果你没有这么大的碗怎么办呢？比如说你只有一个小碗，我们试试看能不能掰。结果效果不是很好，因为有很多的碎渣渣。在不断尝试和失败的过程中呢，发现如果你把宽面条用热水浸泡5分钟，这样不仅可以有利于你把它剪成合适的大小，而且在最后做出来的烤面条的效果呢，它也不会那么的干，面条就会比较的柔软。泡了5分钟以后的面条，我们现在看拿剪刀能不能剪得动。这下很容易呢，就可以把它剪开了。如果你只有小碗的话呢，就可以把剪好的面条放入小碗当中。非常合适。我们先给这个软 cheese 调个味儿。这次用了半杯的软 cheese， 加入1/4茶匙的黑胡椒，1/2茶匙的盐。我们把它搅拌一下。如果不喜欢吃这种 cheese 的朋友，也可以跳过这一步。如果是素食主义者，可以用豆腐来代替。如果你喜欢吃菠菜，可以放一些碎的菠菜进去。好了，我们就来准备做烤面条了。下面我们开始往碗里加东西了。先用意大利酱打底。如果用 oven ready 的 lasagna noodle， 建议比平时多用50%的意大利酱，因为里面含有水分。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微波炉制作过程中会使面条比较干燥，和传统的烤箱比起来。下面我们加上面条，然后再加入 ricotta cheese。
如果喜欢吃 ricotta cheese 的朋友可以多加一点，这里面我们只是抹了薄薄的一层。然后再加入意大利酱，这一层的最后撒上 mozzarella cheese。下面我们来加第二层。同样的，我们先放入面条，然后再加入 ricotta cheese。其实这个顺序都是可以的，因为最后做熟了以后，它都会混在一起。我是觉得，如果先加入 ricotta cheese 的话，它比较容易抹得开。如果先加意大利酱的话，有可能这个 ricotta cheese 就不是很容易抹得很均匀。下面我们加上意大利酱，撒上 mozzarella cheese， 最后一层面条，ricotta cheese。pasta 酱，喜欢吃肉的小朋友可以让妈妈用洋葱炒牛肉馅，或者是洋葱炒ground turkey 火鸡馅，或者是洋葱炒鸡肉馅，都是可以的。这个版本是素的。最后我们再来撒上一层 mozzarella cheese。最后我们需要找一个盘子，最好是平的，扣在上面，放入微波炉10分钟。10分钟以后呢，微波炉版本的 lasagna 就做好了。我们微波炉的功率是1200瓦，如果你的功率小或者大，可以根据你的微波炉的型号进行调整。这样微波炉版本的lasagna就做好了。如果你有多个的饭盒，你还可以一次做很多，放在冰箱里冻起来，这样需要吃的时候直接就可以制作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谢谢。